门把。手套两层，戴口罩，护目镜，所有环节不敢遗漏。先前确诊案719浙江台商和案693德国籍男子同住一间防疫旅馆，如今病毒株比对结果揭晓，他两个的基因在定序里面几乎是一样，应该是同一株，应该是同一株。过去曾怀疑浙江台商可能是本土感染，即便后续扩大采检都是阴性，指挥中心宣布结案，但如今比对两人确定是同一株病毒，专家这么分析，恐怕案情不单纯，就证明他们两个互相传，或者有一个人传给他们两个，就是同一个来源的了。黄立明研判同防疫旅馆两人感染同病毒株，代表来源相同，而且案719浙江台商从中国入境，案693则从德国入境，带同样病毒可能性低。黄立明分析两种可能性，一是两人透过通风系统等管道或间接有所接触互相传染，二是带病毒第三者同时感染两人，这也显示社区内仍有病毒。如果他是在防疫旅馆得的，当然算是本土个案了，因为什么地方得就是算本土或境外嘛，就看得的地方嘛。黄立明建议，以防疫旅馆内的防护措施，包含空调、动线，应该要有检讨改善空间。相关人员也该定期加强训练，避免类似的情况再次发生。再次，吴克祥、刘信台报道。